第60章，注意形象。应该说，我跟丁兹的沟通并不算太成功，主要原因是他不能懂我的理解，我们之间存在阶级上的差别，他永远不明白我是怎么从3棒子打不出一个屁来的乡巴佬，一步步蜕变成长到今天博越公司的一流销工的，因为他没有这种经历，也想象不出那样的经历来。我能有今天，归结于一个字：穷。极度的窘迫，极度的困难，极度的压抑，尊严被人践踏到了脚板底下去了，最后才造成了性格上的突变和整个人的蜕变。我不变就要死，我不变就要被这座城市淘汰。绝境之下，走投无路的境况下，人的潜力激发是相当惊人的。但是这些我跟丁兹说，他就算理解，也只能是纸面上的理解。我说的直白一点，博越公司的几个销工和经理，其实就是几个穷屌丝爆发式的赚了一点钱，这点钱还不算太多。他们在博越，在固有机制体制下，被每天追在屁股后面压榨干业绩没有问题，但是上高这样把他们一追捧，估计很多骨头都青了，还指望他们能够再像博越这样拼命杀单。人们常常说捧杀，上高的挖人在某种意义上就是捧杀，像那个司令，一张嘴像抹了蜜似的，总能把人捧起来，这对上高来说真的不是好事。当然，究竟我判断的对不对，还需要时间来考验。纵横资本不是省油的灯，陈从海就更不用讲了，人家有互联网营销教父的名头，手段肯定不差。上高的未来我拭目以待。当然，在这个过程中，我无可避免的要和他们成为对手。吃饭的时候，我问丁兹，为他为什么亲自挖我？丁兹笑着说，是因为他觉得博越深圳公司还剩一个销工不完美。我又问他，博越深圳还剩一个经理啊？丁兹说那个经理他不熟悉，犯不着他亲自去出面。对他的这个解释，我肯定不信。丁兹作为投资人，高高在上，他不可能会轻易的干涉下面公司的管理，所以他挖我的举动更显得怪异。这让我不能不联想到马从敬。我觉得丁兹和马从敬的关系应该很不一般。我和丁兹没有太多话说，所以饭吃的比较沉默。我觉得他似乎也不想说话，而我也难得有个时间好好安静一下。就这样，我们彼此吃饭喝咖啡，有点像是拼桌子坐的2个人。如果把这里换成是星巴克，别人一定会认为我们彼此并不认识。陈斌，你没有什么问题问我吗？丁兹道。我愕然。丁小姐，您指的是？丁兹道。比如，为什么那个月最后一天的7点多，我会突然给你打电话要买域名？哦，我笑了笑，道，您买域名不是为了押宝投资吗？您自己说宁愿错，但不能不押。丁兹切乐了，道，行，我从未见过像你这样脸皮厚的人，你不愧是销工。我说，难道我说的不对？这里面还有很多内情。当他说了一个字便住口了，抬眼看着我，看不出来，你竟然还挺有手段。我说，丁小姐您想多了，我天生就愚钝，愚钝的人就只专注于傻干，不让自己去琢磨一些搞不清楚、搞不明白的事情。我说，就拿丁兹买域名的事情说，这事儿站在我的立场上肯定感谢他，但是站在他的立场上，他肯定也是有用心和目的的。我总不能把这2万块钱当成是丁兹对我的示好。我把这个情况大致表达了一下，尽量的委婉，但是意思传达的很清楚。丁兹深深的看了我一眼，道，你跟其他的销工还真不一样，难怪马从敬如此器重你。他主动提到马从敬，这就像是拍3国电影里出现了小汽车一样，这是个 BU， 所以马从敬和他认识的事儿就不用推理了，这是实锤。他们不仅认识，而且很熟悉。我一笑道，丁小姐，这就对了，2万块的域名原委你自己说清楚了。我真的从来没有觉得我有魅力，能够让丁小姐慷慨帮助我，现在果然如此。丁兹被我说得脸一红，似乎有些恼火。你就不应该感谢我吗？那个月你上销工，我的单很关键，我当然感谢啊，所以要请您吃饭啊。丁兹完全没话说了。我说，丁小姐，有一点我要强调，我和马从敬没那么好的关系，我不离开博越也绝非死忠于马从敬。实际上我跟马从敬矛盾深得很，有时候简直是不共戴天，所以我是我，老马是老马，两回事。丁兹笑了笑，道，你和他有相似性，我们刚才的谈话就是这样。我说，我们的谈话有什么问题？难道我说的不对吗？丁兹突然拿起吃饭的勺子打了我一下，打得还不轻。他极其恼火的道，你说的都对，但是我很恼火，很想打你，这种冲动遏制不了。我捂着肚子笑。丁兹给我的感觉是美的沾了仙气的女人，她高高在上，完全是我需要抬头看天才能看见的存在。这样一个女人，竟然在我面前流露出了撒气撒娇的真性情，让我真的忍不住笑。人是一种很微妙的动物。丁兹主动提那一张2万的域名单，他是希望我去问，希望我刨根问底，然后他再拿一下枪，最好是在我迫切的追问下，他慢慢像剥笋子一样把事情的真相给剥开。可是我偏就不问，他尝试用了一些办法，我都给他挡了回去。我就一句话，你丁兹买2万块的域名，肯定不是看中我的男色，既然不是这样，那就是一个生意，你有你的目的，我感谢您成为我的客户，但是我不会因此感恩戴德。在我这里，你丁兹和我其他的客户没有差别，
我把丁子的剧本破坏了，所以他恼火啊。现在他要再提马从敬，就成了他主动跟我诉说了，没有梯子下驴，多难受。你还笑？还笑？丁子更气了，把卡座的枕头拿起来往我这边摔过来，而且又举起另外一个枕头打我。我多审之余，突然喝止他：丁小姐，注意形象啊！那边好像有你们公司的员工，别在员工面前丢了形象。我这句话一说，像是施展了魔法，让丁子动弹不得了。